不过您之前有曾经说过，就希望成立一个跨党派的一个委员会哈，然后让这个朝野呢共同来这个监督两岸的事务。那为什么现在这件事情好像没有在推动？现在见面都没办法见，怎么谈呢？ OK， 但是您还是希望朝这个方向去努力。我什么目的都可以谈啊。嗯、最后呢，我觉得这个社会和谐还是很重要，嗯、不要再陷入一种蓝绿对立啊、分裂的这种情况。嗯哼，那至少在我个人来讲，我尽可能在这方面能够施出善意，让社会能够朝向一个温柔敦厚的方向。温柔敦厚 ，OK。